如果穿越回到古代生活，洗澡洗头这样的行为居然是被允许可以休假的。另外，在以前还没有闹钟的时代，想要在特定时间起床，除了靠意志力之外，到底还有什么办法能够被提醒要赶快醒来？这两个对现代人来说习以为常的事情，古代人都是怎么完成的呢？随口就走的历史大小事，欢迎收听周报时光机。随口就走的历史大小事，欢迎收听周报时光机。生活周遭的历史大小事，欢迎收听周报时光机，我是主持人派翠克。2024年一下子就来到第4季了，10月中了，真的是随着年纪越来越大，感觉啦时间越过越快。其实明明每天都是24小时哦。我记得我之前有看到一篇新闻，它里面就有介绍了一个很有趣的实验，是在神经科学学会的年度会议上面发表的。这个研究团队呢，他们就要求19岁到24岁的年轻人跟另外一群60岁到80岁的长辈，你们都在脑中帮我默数3分钟。结果在默数的时候，年轻人数完了嘛，举手答右，测出来的时间是3分03秒。但是长辈呢，他们答右的时候已经是3分40秒了。长辈以为才过3分钟，实际上已经过了3分40秒。证明来说，真正的时间已经过得比自己的感觉还要快了。时间的长短在物理上当然是一样的，一天就是24小时嘛。但是呢，人会因为心理的感受不同，反而会感受到这种时间过比较快，时间过比较慢的感觉。小时候我们都会觉得哇，暑假很长啊，寒假很久，或者是一堂课40分钟，怎么过了那么久才过了20分钟？那是因为我们对这个世界充满好奇心。简单的东西你就可以感受到很满的情绪。为了要理解这个世界的运作方式啊，小时候我们都会把感官放很大，时时刻刻的参与其中。但相反的，我们知道大人的生活就开始变得比较枯燥乏味，起床上班下班睡觉，大概就是这样子，渐渐失去了区分时间的能力，对于时间的感知啊也变得很仓促跟凝结。另外就是因为现代人科技发展，滑手机嘛，这个技术非常的进步，所以你看短影片那个生活的节奏很快，可能一支影片1分钟你就获得了一堆资讯，那感觉就滑一滑滑一滑，时光就过去了。说到时间，其实每个礼拜最痛苦的大概就是礼拜一闹钟一响的那一刻，尤其上礼拜有台风假，上礼拜还有一些人有连假，这个收假症候群应该还在发酵当中啊。当时想到闹钟，我不禁思考了一下，古代人的闹钟我们都知道可能是公鸡嘛，那有没有别的？因为不是每个地方都有养公鸡吧，所以今天我们就要来分享几个日常生活的场景，古代人他们是怎么面对的。好，我们今天第一个要来探讨的是古代人怎么洗头，拿什么来洗头。不知道大家现在多久会洗一次头发呢？我以前是一天至少要洗2次，早上出门起床的时候要洗一下，晚上洗澡再洗一次。那因为我个人的发质比较偏细软发，就是设计师最喜欢讲的，头非常容易出油，通常是出门因为骑机车嘛，要戴安全帽，安全帽拿下来，只要有流汗或晒到太阳，很容易我的头发就变一条一条了。那古代人呢，他们虽然不用戴安全帽，但家里没有像我们现在那么方便，自来水水龙头一打开就有了，也没有热水器，可能还要烧柴火才去加热，想洗头洗澡没有那么方便，不可能一天到晚都在洗澡，又不是进香嘛。事实上在汉朝啊，有一个所谓的休沐的假，这个休沐啊，就是说文武百官可以每隔5天放一次这样的假期。所谓休沐，休就是休息，沐就是洗头发的意思。我们现在常看到这个沐浴乳，沐浴其实是2件不同的事情哦。沐指的是洗头，浴指的是洗澡洗身体，所以严格来说，沐浴乳应该要是能够同时拥有洗身体跟洗头发的功能才对。很酷吧？这个汉朝你看要洗澡竟然是要放假的，可见古代洗头洗澡是有多么的不方便了。汉朝这个休沐假是每隔5天放一次嘛，所以说你可能会有5天的时间都没有洗头，哇塞，那个头臭味啊，可能让你隔壁的同事都会崩溃哦。我以前头发比较长的时候，头发变油我都会很不好意思，恨不得我可以马上有办法洗到一次头发。
所以我们现在知道了，他们5天要洗一次头发，那到底要用什么洗呢？总不可能用清水嘛，用水洗过大家都知道，虽然说可能一开始好像会有一种清洁的作用，可是过没多久头发就会整个油掉，而且那个油垢也洗不干净，头发干掉之后真的很可怕。古代也没有什么化学洗剂，因此洗澡所使用的工具都是来自于大自然的。这时候就要来介绍一个长得很像毛豆的天然植物，它叫做皂荚，或者呢有人称它为皂角。古代人呢会从树上把这个皂角给采集起来，把它泡水后揉碎，然后变得有点糊糊的状态之后，再过滤掉杂质，剩下的就是所谓的洗发精了。只是呢这样的工具啊，它的清洁力太强，很容易导致头皮过度清洁，因为有这个皂碱的成分，反而会让头发洗完非常干涩，而且很容易断掉，这导致他们的头皮过敏问题也变得很严重。因此有些人啊选择用所谓的洗米水来做洗头的这个行为。古代呢洗米水有一个特殊的称呼哦，叫做潘。哪个潘呢？就是潘金莲的潘。早在春秋左传的时候就有记载用潘，也就是洗米水来洗头的文字了。那除了洗米水跟皂荚之外呢，其实木槿的籽啊也有类似于皂角的除垢功能。木槿是一种会开花的植物，而且它的花朵本身也开得十分漂亮，因此在古代啊就属于这种观赏性的植物。那后来古代人发现其实木槿的籽也有很多不同的功用，加上它又是观赏性的植物，所以十分容易取得。而且呢它跟皂荚相比之下清洁力来得更为温和，所以也不会洗到你觉得头皮很不舒服。到了现代呢，其实木槿籽啊还是有些洗发精会添加的一种成分。顺带一提哦，最近不是那个鱿鱼游戏要上第2季了吗？木槿花是韩国的国花，那在南韩的国歌跟国徽里面都可以看到这个木槿花的身影。为什么要讲到鱿鱼游戏？那是因为鱿鱼游戏里面不是有一个游戏是123木头人吗？他们喊的内容不是123木头人，而是木槿花开了的韩文。由此可见，这个木槿花在南韩的这个地位是非常的崇高的，而且他们有另外一个称呼叫做无穷花，因为它的花期很长，而且朝开暮谢，一朵一朵的开，有一种象征的无穷无尽的感觉。所以简单列举了3种不同的这种天然材质，从皂荚到洗米水再到木槿籽，这些原料后来都要添加水才有办法去做洗发的这样的行为。我们现在常用的一体洗发精呢，其实是在1927年才上市的，是由一位波兰的发明家叫做汉斯施华寇，他旗下的公司发明的。这个当年汉斯啊，他其实是先在1904年开发出洗发粉，进而投入了这个美发产品的开发跟销售。到了后来呢，其实一体洗发精发明的时候汉斯已经过世了，不过他们的公司施华寇一直不断的在研发产品，1927年就推出了这种一体类型的洗发精。那现在这个施华寇这家公司其实还存在哦。不过讲回到洗发精，市面上琳琅满目，选择非常的多元，真的是会让人家选择困难。虽然我很喜欢就是在卖场挑洗发精跟沐浴乳的体验，就觉得这罐看起来还不错，选择又很多，然后期待这一罐棕色的是不是木质调啊，是不是薰衣草的味道啊等等的，都有过这样的体验，就觉得很好玩。那我不知道，这是我一个个人的特色，因为我很喜欢香香的东西。但也有过不少次的经验，就是它的名称啊，或者它的这个功能上面写得很好看，但买回去洗没几次，我就发现我的发质好像变得比较差一点，或者是怎么感觉洗不干净，整罐呢就不太想用了，后来还要去找新的洗发精。那男生像我已经过30岁了，对于头发的呵护程度只有增加没有减少。如果你跟我一样为一天洗2次头感到困扰的话，或者你跟我一样是这种细软发的这个常常断发或者容易出油的状况，还没有挑到适合的洗发精呢，让我来这边推荐你一款来自丰杰生医的 3D 姜黄生态发根活化洗发精。不知道大家在挑选洗发精的时候都是有没有什么样的一个程序呢？我平时挑洗发精以前都很喜欢在卖场买嘛，就各种不同的味道。现在我挑洗发精最关注的其实已经是控油的效果了。
香味倒是其次，因为用过了很多不同品牌的洗发精，也踩过几次雷。因为刚开始用觉得这个味道很香，但用久了有一些状况就出现了，包含像刚刚讲到的这个发质变差或洗不干净等等的。有时候又因为过度清洁，因为要一直洗嘛，导致出油的状况变得越来越严重。那头皮的健康其实相对会受到一些影响。那这一次使用这个丰洁生意的洗发精我一开始也是抱着尝试的心态嘛，毕竟就是可以体验看看不同的产品。那我前几次在用他们家洗发精洗的时候，我就感觉到一些不同的变化，觉得头发好像没有那么容易断，然后也不会有那种洗不干净的感觉。可是这种状况在我之前用过的几罐洗发精都有类似的状况，所以我就耐心的观察了1个月。现在我已经洗了差不多1个多月，快2个月了，我现在才真的觉得它是真的很好用，而且蛮适合我个人的发质的。现在我早上起床我觉得最大的改变就是我不用急着去洗头，头发也不会像以前一样到中午就开始有出油的状况，然后变成一条一条的。而且呢，我洗完后以前会觉得头皮过度清洁嘛，现在就觉得干净又舒爽，头发也变得比较蓬松跟轻盈了。那在成分方面呢，其实丰洁生医的这个 3D 姜黄生态发根活化洗发精成分也十分的安心是用市面上很温和的氨基酸洗剂，没有所谓的细磷跟我们刚刚前面提到的皂碱，其实它就不会有那种过度清洁的感觉啦。另外呢，还有一些天然的萃取物，那这些萃取物的主要功能呢，就是要改善你的头皮健康，平衡油脂，还有让你的发质变好的关键。味道呢，我也觉得不会太刺鼻，也不会太香，是一个很温和的感觉，而且它也不会有所谓的姜黄味。因为有些人看到姜黄洗发就会想说，哇，会不会洗完枕头都是姜的味道？我可以告诉大家，完全没有。所以不管男生或女生如果你像我一样，就是头皮很容易出油，然后又细软发，发根有扁塌的问题，甚至有一些断发的困扰，都很强烈的来推荐大家用用看这款洗发精。毕竟头皮健康，你的发质才会好。你的发质好了，你在出外才不会要一直担心说自己的头油掉或者是感觉有种蓬头垢面的 feel。如果你真的头皮出油，头发容易塌陷，也可以去购买我们这个丰洁生医的 3D 姜黄生态发根活化洗发精，资讯栏下方就有这个连结了，欢迎大家可以去点击啦。好，讲完了洗头洗澡，可以看到古人这个洗澡可以放假，然后还需要去找一些天然的材料才能够去做到洗澡跟洗头。那不知道大家在这个礼拜一今天起床有没有准时的被闹钟叫醒呢？而且各位要设定几个闹钟才有办法起床。那因为我现在换到新工作之后，我现在平日早上起床的时间是早上的6点40分，根本回到高中搭校车的时光不过我自己有一个特异功能就是一个闹钟就可以醒，而且我的生理时钟比闹钟还要厉害，总是可以在闹钟响之前就已经先醒来了。再加上我家还有另外一只猫咪闹钟，每天准时清晨大概5、6点就把你叫起来喂它吃饭，狠一点半夜3点就先把你挖起来了。话说回来，古代人没有闹钟，那又是怎么起床的呢？当然最直观的方式就是闻鸡起舞嘛。农村里面的公鸡会叫，但问题是公鸡是没有时间概念的而且也不一定每个人家里附近都有人养公鸡嘛。那有没有其他叫人起床的工具是可以做搭配的呢？首先呢，在宋朝有一首诗叫做《题山家壁》，里面有一句话叫做山中无船漏，元明之际兮。意思是在山里面没有时钟，但透过猴子的叫声，你就可以知道已经黄昏，准备要天黑了。因为那个年代大家普遍没有时钟，因此呢，都靠着生活周遭的声音或者是一些细微的变化来作为判断时间的依据。好比像是我刚刚提到的，我们家的车半夜在叫的时候，基本上就是凌晨3、4点左右，非常的准时。这就是一种生活周遭的声音变化。或者是呢，像现在已经中秋节过后了，10月份了，白天的时间越来越短，这样子呢也会慢慢知道已经要接近冬天了。但大家有发现吗？山中无船漏，这个船漏刚刚翻译成是时钟的意思，所以具体上船漏是个什么东西呢？其实船漏是古代形容报时的用词，看到漏这个字又想到时间，相信大家脑海一定会浮现出一个东西，就是沙漏。其实呢，在沙漏之前，古时候就有利用水来区分昼夜的工具了。沙子跟水的流速是有差的，因此换算的时间也会有所不同。除了沙子水还有利用水银的，
这种透过液体流速来换算时间的工具呢，在古代统称叫做漏刻，刻同时也是古时候的时间单位，大约是等于现在的15分钟。那除了漏刻动物的叫声以外，古代人呢也会靠点香来计算时间，就可以推算大概是过了多久。那既然香会随着时间流逝而越烧越短，因此有些人就会利用这样的特性，开发出所谓闹钟的功能。闹钟的功能是怎么样做的呢？其实它是用的这种盘香，就是不是一根长长，是有点像蚊香的那种感觉，把它当做闹钟的装置。这种装置呢被称为火钟，我听起来很帅哦。具体上它怎么操作的？人们会在特定的位置上面放上一些铁球，由于盘香下面会有一个盘子，当它放置铁球的部位这个盘香的这个位置被烧掉之后，铁球呢就会顺势的往下掉，砸到下面的铁盘，然后就会发出大量的声响，这样就有闹钟的这个作用了嘛。讲到这边，我又想到我们家车也有这种火钟的概念，什么意思呢？因为我们以前在睡觉的时候，这个主卧的门是不会关的，然后它就会在3、4点的时候，它不用叫哦，它就跳到我们的床头柜上。那因为我的手机或者我的智慧型手表都会放在床头柜旁边充电，它就会把它拨下去。那手机掉到地上就砰一声很大声嘛，我就会醒来。这算不算也是一种火钟呢？而且这个火是我真的是怒火中烧的火。好，以上的漏刻、点香跟动物的叫声，其实都会有一些阻碍嘛，要么你就是要时时刻刻去观察它的变化，要么你可能会受到天气因素的影响，要么你可能会遇到动物罢工没有叫，感觉都不太靠谱。这时候古代上大夜班的人就很重要了什么样的人会上大夜班呢？就是打更的这个简单来说呢，这群半夜不睡觉守着漏刻或者是其他计时工具的人，等到时间快要到的时候，就会上街敲锣，然后帮大家报时。打更的制度呢，据说在汉朝就开始了，最一开始敲的是鼓，到了宋朝演变成为打更板以及敲锣。据说夜晚会分成5更每一更呢是2个小时，从晚上的7点一路到清晨的5点，哇，这个上班时间非常的长，10个小时。这个打更呢，其实除了报时，也有夜间巡逻的功能。毕竟以前没有什么防盗机制嘛，而且也没有路灯，乌漆抹黑的街道上，难免会有偷鸡摸狗的人。那就要靠着这个打更算是有一种巡逻，避免大家这个遭遇小偷的状况。那随着西方的计时器传入中国之后，打更文化也就在大概清末民初之后渐渐的退场了。话说回来，不要以为打更是这个古代中国的一个特色，欧洲也有类似打更的角色，只不过他们不是上什么晚上7点到清晨5点这种超长工时的大夜班，而是清晨时刻上工的。在欧洲这群人呢叫做 knocker upper， 这边就姑且把它翻译成为敲门人。这个职业是在工业革命的初期出现的，即便当时欧洲已经有机械式的闹钟这样的产品但是因为品质参差不齐，而且又贵，反而人力在那时候还比较便宜，于是有了这个敲门人的出现。具体上他们又是怎么样叫别人起床的呢？答案是清晨的时候，敲门人呢会拎着一根棍子，长短不一因为有些人住2楼，有些人住1楼，所以他们就会到指定的家门口，对着他们的窗户一直敲一直敲一直敲，借此敲醒里面熟睡的人。那这个方法其实我觉得会吓死人了，而且如果你遇到那种熟睡不醒的，搞不好你窗户都敲破了，里面的人还没有醒来。那刚刚有提到，面对高楼层的屋主呢，其实敲门人也有比较长的竹棍，同样是靠着敲击窗户来叫醒别人。甚至呢有更高的楼层，如果长竹棍也勾不到的话，敲门人还有一种工具是可以发射豌豆然后看这个敲门人也是要多才多艺，你看了还要有射击技巧这个也是非常重要的。那为什么这样的职业会出现在工业革命初期呢？其实是因为当时工人不仅工作时数很长，而且他们工作都要早起。如果你睡过头了，搞不好你这个工厂的班不仅拿不到，你还可能会被老板资遣。因此在许多的工业城市，包含像是曼城伦敦甚至一些码头地区的工人，都有这个敲门人的身影。当然随着后来电力发展以及闹钟逐渐普及化，敲门人的文化也在1940年代末期开始慢慢的消失了。
我想现在的人大部分都用手机当闹钟了吧？不知道有没有人家里还有那种专属的闹钟？我还记得我小时候有一颗绿色的，然后那个叫起来的声音真的超级吵。其实按掉闹钟真的是一天仪式感的开始，虽然有诸多不愿意起床的情绪，但还是要感谢闹钟，谢谢你把我叫起来，不然我们没有在指定时间起床，可能会出事哦。没想到还有第二段业配，除了好用的洗发精之外呢，丰杰生意还有介绍我吃他们家的这个睡前蔬果酵素。那因为我作息和饮食不规律，常常有睡不好的问题，而且肠胃之前介绍过很多遍了，去看了中医，后来吃了这款酵素真的有帮我改善不少。老实说，这是我第一次尝试酵素类的产品，我姐有在吃，可是我真的就是没有尝试过。那肠胃的保健品其实我也吃过不少，包含什么益生菌或者是吞胶囊等等，能让我有感愿意持续吃下去的其实为数不多。那这一款酵素非常的赞大概吃到第2周的时候，开始感觉到肚子好像在起床之后没有那么容易胀气了，就连上厕所的时候都有感觉比较顺畅一点，也不会有那种绞痛或是拉肚子的状况。而且喝起来呢，这个蔓越莓口味的酵素果汁接受度非常高，如果是大家很喜欢喝那种果汁类型的，相信这一款睡前蔬果酵素它的口味一定非常适合你。更重要的是我们今天要喝下去，所以它的成分当然很重要，成分呢也非常的安心都是这种高纤蔬果的天然萃取物，像我们熟悉的像奇异果火龙果之类的，都能很好的帮助肠胃去做蠕动。哇，奇异果的效果真的非常好而且它们还有添加帮助放松好睡入眠的 GABA， 连睡眠的问题都能一并的改善。不知道大家还有没有印象，我曾经分享过，其实肠胃也是影响睡眠一个很重要的因素找过一篇论文跟大家分享过嘛。所以呢，现代人工作生活压力越来越大，你看又常常要外食，有时候又搞到很晚，睡前才在吃泡面什么的，很多人可能都会有类似的状况，就是你睡下去觉得哇肚子好胀，然后隔天起来很不舒服。所以呢，我们就透过这一款睡前的蔬果酵素，希望可以帮助大家去调整这样的问题。如果有需要或想要体验的，就趁着这个团购期间比较优惠的时候，来点击资讯栏的连结购买这一款睡前蔬果酵素。OK， 今天节目最后呢，派翠克来分享一个小小的冷知识，是跟上厕所有关的这个就有一点味道咯。之前我们有稍微聊过英国伦敦的这个大恶臭事件，光这个名字就开始有点味道咯。还有呢，我们在 IG 也聊过马桶为什么叫做马桶而不是猪桶、鸟桶、牛桶，偏偏是马桶呢？这部分大家如果有兴趣的话，也可以到周报时光机的 IG 找到相关的 Reels 来看看。其实我自己觉得我的 Reels 剪得蛮用心的啦，所以欢迎大家可以多多帮忙转分享，也可以来追踪我的 IG。 那这一次要来分享的是古代人他们会拿什么来擦屁股呢？我们现在除了用卫生纸擦屁屁之外，现在免治马桶直接水洗也很方便嘛。但是古代洛阳纸贵这个纸张非常的昂贵，而且材质一定也没有现在这么好，擦屁股铁定是不舒服的，而且一张可能就是1000块2000块那种感觉。所以说纸张应该不会是首选。那树叶来擦屁股那可能还要担心有没有寄生虫之类的，而且你搞不好摸到人家用过的树叶，是不是也很尴尬呢？所以古代擦屁股到底要用什么呢？大家有没有听过一个叫做侧筹的东西？筹是那个筹码的筹，这个东西据说有另一个比较多人听过的名字，叫做搅屎棍。没错，古代人擦屁屁呢就是用搅屎棍。你可能会在想，棍子要怎么擦屁屁其实搅屎棍或者说侧筹，它是一片薄薄的竹片，透过竹片的平面来擦屁屁的。但既然是竹子我们都知道竹子有一些纤维嘛，如果你没有处理好，其实会把屁屁割伤的所以要做好一片搅屎棍一片侧筹，也非常的讲求工艺。如果边边没有削好，那你的屁屁可能也要遭殃了。也因此侧筹并不是每个人都用得起的，穷苦人家最后还是只能选择用泥土或者树叶来清理屁屁。至于真正要拿纸来擦大概要等到元朝之后了。其实搅屎棍在古罗马时期也有类似的工具，不过他们是在棍子上绑上一块海绵，擦完之后呢，再丢回一旁专门放置棍子的水池里面。不知道为什么我就觉得好像很容易生病这感觉也没有很卫生。古代人不管是洗澡还是上厕所，真的都跟打仗一样，
XPP 这么克难也就算了，还可能因为跌落屎坑而被淹死。而且你也不能随地大小便啊！你如果随地大小便你在汉朝被抓到，可是要杀头的。所以说，回到古代好像真的没有那么轻松除非你带大量的卫生纸，可是总有会用完的一天。好了，以上就是这一集窥探古人日常生活的一些分享啦。当然生活场景还有很多未来有机会再来跟大家补充。最后呢，在 Spotify 我想要办一个投票，大家现在擦屁屁用卫生纸的时候，你是会把卫生纸丢到垃圾桶，还是会把卫生纸直接冲马桶呢？我现在已经是直接冲马桶派了，所以遇到那种比较 old school 的厕所不能冲马桶的时候，其实我都有点就是会丢错地方，就不小心丢到马桶里面，还好都没有丢很多啦，就会马上发现哇，这也不能丢，要赶快丢回垃圾桶。所以现在大家的习惯是什么呢？你是丢马桶派还是丢垃圾桶派呢？欢迎大家来 Spotify 投票哦。其实好久没有做这种古人类型的主题了，不知道这样的内容大家喜不喜欢？也欢迎各个时空旅人来到各大的 Podcast 平台以及周报时光机的表单给我回馈，告诉我你听完这一集的心得哦。那当然这一集也要感谢丰杰生意的赞助啦，欢迎大家多多参考这一次介绍的睡前蔬果酵素 EX 以及 3D 姜黄生态发跟活化洗发精，连结都在资讯栏下方了，有需要的话赶快趁着这一次的优惠价格下单一波吧。5星好评送出来，把节目分享出去。如果觉得内容不错的话，也欢迎抖内支持派崔克维持创作的动力哦。最后感谢正在收听的你，为我创造了一次历史的收听记录。我们就下次再见喽，拜拜。